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爸爸超人。那在我的右上角有一个超级猛将公扣的话哈，我想要挑战他一下。好，猛将的话比较不怕啦，因为猛将的话就是没有像统系那么恶心哈，就是会带五只巨无霸旗。好的，好，之前的话我被他刚破秒杀啊，那现在的话已经有点成长哈，所以再挑战他一次。OK， 可以一挑战你吗？好，问他一下。好，稍早的时候我已经有跟军团朋友两位 PK 过了，一位是诸葛子龙，一位是血魄众里。好，那这两位玩家的话等级分别是77跟79级，好，我都赢他们了，所以我现在信心爆棚，好，所以可以挑战这个干口德瓦的。等他，好，等他挑战你吗？好，我已经带五巨神了，我带五四角巨神了。欸，不能这么讲啊，我觉得我们两个程度差不多，没有要欺负你啊，我没有要欺负你，我觉得我们两个程度差不多，应该是可以这个公平的较量一场。好的，小兵的话围攻，那攻击的话我想一下，攻击的话这个要调整一下，调整一下要设这个，欸，算了，我就放兵舰好了，就放兵舰，兵舰加落日应该 OK 齁，等一下这个要调整一下，落日在哪边？我在这边。OK， 好了，我要喊了，消。哎呀，哇，这天，我放错了，我放错了，我拿弓的话应该没事，我好，应该有机会，啊，赢了，没想到这样子就赢了。我刚刚拿短兵了，但是我放弓的技能哈，是放错了。赢了，承让了哈，这个就要讲承让了，好，非常感谢干口德瓦，好，就是跟这个完全体的我测试一场，好，那目前的话我小胜，好，我们三战两胜，好了，再一，好，他应该也蛮惊讶我的成长啊，就是说，哎，怎么几天不见，好，怎么变那么强，所以再给他再见识一下我的威力。好，目前的话我身上拿的是这一把加12的连环弓，好，85级的围攻的话蛮顶的。好，那目前我的面板攻击力是417，攻击的话，防御的话392。好，再让他一次好了，消。哎呀，挂了，刚没有跑，刚刚跑太慢了。可恶！再一次，三战两胜。三战两胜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再一哦。好，我先把怒气补满哦，蛮开心的，第一场竟然会赢啊，糊里糊涂就赢了。有功，他会不会把他的身上装备换成这个设防装啊？有可能哦，等一下我小兵血块没有了，我奇怪有一只巨神神弓骑怎么哦在这边发呆，好，帮他们补一下，不然的话待会刚破过来的话我小兵就全部都挂光光了，好，这样子应该就 OK 了，好，先给他收回来，好，真进放一次，然后炼金化器再一次 OK， 再一次咯，刺激喽，最后一场了，消。好，故意拉一个距离，好，故意拉一个距离，让他不会那么快打到我。好 ，OK， 闪，哇，挂了。哎呀，等一下，我跟他讲一下，好，五战三胜，五战三胜。好，五战三胜，一般的比赛都是这样子，五战三胜，没有再三战两胜的。等一下好了，把小兵再补一下，小兵也快挂了。这是谁啊？连在一起看不到啊。好，补满，五战三胜，目前的话是两胜一胜两败，好，一胜两败。哎，把小 ，OK， 这样子不会打，点掉。哎，我刚忘记把阵容给他关掉了，现在的话没有问题了，小兵不会打了。
好，回答。哎，奇怪，怎么又继续打了？那小兵收起来好了哈，卸下，然后重新放。好，这样子就没事了。好，没事了。哎，人呢？哦，因为他出去外面了，所以才没事。好，好，我这次的话，我距离要拉更远一些些。消，好消，就这样子。好，这样子的话没问题了哈，没问题了，赢了。好，现在的话已经是两胜两败了，两胜两败了，好，两胜两败，五战三胜啊，说好五战三胜就是五战三胜哈，还有最后一场，还有最后一场。哦，要打这种超级高手的话，其实要靠的就是这种谋略啊。好，譬如说我一开始就是站远一点点哈，让他有一个距离，就是跑过来打我。那他跑过来这段期间的话，我可能已经造成了一万点的输出了，所以他走到我这边的时候可能就趴了。好，大家就这样子，走近不了你。对对对，这个就是我策略啊。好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好，再一次，再一次。木康。好了，我觉得不然不要打好了，不要打好了，不然的话我觉得还算还是打好了哈，还是要看谁高下，因为我是看到他哭脸，我会觉得有点难过哈。算了，还是要分一个高下，没办法，这比武场是很残忍的。消，赢了 ，OK， 承让的哈，承让的，赶快丢啊，承让的，承让的，承让的，五战三胜的话，我略胜一筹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好人一生平安，我有信心了，拜拜。